好好的7个人，变6个人，现在又变成5个人，这谁适应得了啊？于哥走了，汉路也不理我们了，生活好无聊啊！哎，汉路，这是干嘛呀？他好像在跟着金老师。他那模样不像是跟着，那是跟踪。我知道了，他肯定是没有放弃调查天文望远镜，想从金老师这边下手。天文台的钥匙在金老师那儿，望远镜消失的事情他也知道，甚至很有可能就是金老师，是金老师偷的。你是说金老师？金老师偷偷卖了天文望远镜，然后把钱私吞了？这只是我的一个猜测，如果汉路和我们想的一样的话，他肯定是想通过跟踪金老师来看看他有什么奇怪的举动，比如大额消费或者肆意挥霍之类的。大家，我问你们一个问题：你们还当不当汉路是朋友？当然。既然还把他当朋友，咱们就什么都别管，咱们几个一块儿帮他查。他好像买了3盒药，而且都是膏药。记上。走。这也不贵呀。是啊。这女人是谁呀？她不是没对象吗？浩塔去你妈理发店交费了。骂谁呢你？对不起啊 ，sorry。欢迎光临。金老师，慧妍妈妈，你怎么到我这儿来了？啊，上次你给我留了名片，所以我就找过来了。啊，是。要不然您先坐一会儿，我这有个客人马上就好。啊，没事，你先忙，不着急。来，最后一溜。没事吧，金老师？没事。哎呦，真是不好意思啊，我忘了跟你说了，我这沙发坏了。是我不好意思，应该往里坐点的。你别管了，金老师，我这客人马上就好了，马上就好。你先忙。嗯。修好了。谢谢你了。你今天来是？啊，前2天啊，我这肩膀受伤了，想找娘。啊，那您到我这来就对了。来，试试我手艺。来。这儿疼啊？对，这儿受伤了。服了几天膏药，一直不见好，就想找人按按，但是呢，又没有熟悉的店，只好来麻烦你了。那以后你就都来我这儿就行了。你别看我这店小，开了10多年了，全靠回头客撑着呢。啊，你这儿啊不是什么大毛病，基本上1个疗程就可以好了。啊，头1周呢，你每天都来，之后2天来1次，1个月左右，你这就全好了。哎，媛儿姐，你妈妈之前是不是和金木老师认识啊？肯定不认识。那她怎么在里边待了这么久啊？这离学校也不算近，她肯定是特地来的呀。会不会是他们俩认识？梦怡没跟你说呀？不可能，我妈要是认识学校的老师，肯定会告诉我的。
先别急，我们再等等看吧。好太多了，谢谢啊，慧妍妈。哦，对了，多少钱？提什么钱呀，金老师？那怎么行？你刚给我修沙发，你不也没跟我要钱吗？那行，下次一定要收钱。行，下次我给你按老客户价算。哎，你等一会儿。你的衣服都给你洗好了，那明天见。明天见。这一天天的，就跟谍战片似的。哎，不，之前的跟踪记录你都给汉路了吗？给了，我还怕他认出我们的字来，专门打印出来给他的。嗯。媛儿姐，我说这金木怎么隔三差五老去你妈妈店里啊？他俩该不会是……不可能！好，我不也没说什么吗？我觉得这金木绝对没看上去那么老实。我现在一看见他就烦，这得跟踪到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是啊，什么时候才能是个头啊？我真的不忍心再看到韩洛一个人孤零零的站在那儿了。你好，我是附近奶茶店的，这是我们今天推出的新品，送您一杯尝一尝。谢谢啊，没事。干嘛呢？妈，你有事儿瞒着我。我有什么事儿瞒着你啊？你跟我们学校那个金老师是什么关系？他最近经常来咱们店里，你看着他了？你是不是背着我偷偷谈恋爱了？他最近肩颈不舒服，找我来按摩。好，我相信你。哎呀，我又不是不让你谈恋爱，但是金木不行。你怎么对你的金老师这么大意见啊？妈，你信我，金老师这个人绝对没有看上去那么老实。哎，等下次他再来咱们店里，你帮个忙呗。什么忙啊？你帮我打探一下他的个人情况、经济状况、家庭情况。我们几个怀疑学校的天文望远镜就是被他偷偷卖掉，私吞了赃款。
这每天下了班，晚上也不着急回去，你媳妇儿也不催你啊？我一直没结婚。啊，那你就一个人住，多大房子？我住教职工宿舍，这么多年没有买房子。这不买房挺好，不用养房，不用养家，存了不少钱吧？是啊，但是我玩无线电，算是我的一个小爱好。这么多年啊，也烧了不少钱。圆圆，你让我问的事我问了啊。我觉得京木不是你说的那种人。他是不是说了什么花言巧语给你唬住了？妈，我跟你说实话，我见过他跟别的女人的照片，他甚至有可能结过婚。你说的那个人我知道，他跟我说了。再说了，他结不结婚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你别再怀疑京木了，他是个好人。阿姨有没有从金木老师那边打听到什么消息啊？他说让我们不要再怀疑金老师了。真的是你们一直在帮我跟踪金老师。韩洛，你是什么时候知道的？我想问你们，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把这几天跟踪金木的记录给我。那，给你，省得排版打印了。不过以后，我们还会继续跟着金木的。你跟你的，我们跟我们的。就算碰着了，谁也不用搭理谁。你先别急啊，咱们把事儿掰扯清楚了再走。算了，别说了。潘洛，你先别走，我们跟踪金木，就是想帮你，但是又怕你不接受，拒绝我们的帮助。对不起，我们不是故意要偷看你的 BP 机，也不是故意要测试你的，真的对不起。是我不好，是我非要往你的包里面塞娃娃，他们不让，才把你包里的东西打翻的。我以后不会再缠着你了，也不会再做你不喜欢的事儿了。古安洛，自从你不去天台以后，我们也再没去过了。汉洛，我真的好想念。这是你第一次这么久不理我。我老实交代，那套破测试题是我发给他们的，都是我一个人的错，别人不知道，可我和雾雾知道。你小时候就被那些坏孩子骂得很难听，你一定以为我们是和他们一样的人吧？你们让我再想想吧。小鹿，你和羡羡是我最好的女生朋友。我第一次在天台见到你就很好奇你是什么样的人，到后来慢慢发现，你跟我真的很像。虽然这么听起来很不可思议，但是我真的很庆幸能遇见你。
你能不能留在我们的身边，不要走？就算你们说的都是真的，我现在不确定，我是不是还需要朋友。我们跟踪金木，就是想帮你，但是又怕你不接受。是我不好，是我非要往你的包里面塞娃娃。我以后不会再缠着你了，我也不会再做你不喜欢的事儿。华洛，自从你不去天台以后，我们也再没去过。小鹿，你和倩倩是我最好的女生朋友，你能不能留在我们的身边，不要走？汉洛，我真的好想你。喂，林千羽，你现在方便说话吗？方便啊。怎么，你听起来不太高兴啊？林千羽，你总把朋友看得那么重要，到底是为什么呢？怎么了？是他们跟你说什么了？我好像错怪大家了，可是又想想，如果像以前一样独来独往，也许就没有那么多烦心事了。晚路，去认错吧，去后悔吧，去发疯，去淋雨，去做你从来没做过的自己。别问我，因为你就是答案。
姐，我越来越相信，一切都会越来越好的。还众生归位呢，咱7个顶多算葫芦娃。那等于哥回来了，咱们7个不就是葫芦小金刚？行，我告诉他啊，于哥，汉洛，刘洋曼，这是我们几个这段时间联系的心理医生，有省院的，也有咱们这边的。之前雾雾说，如果你不去，绑也要把你绑去。可人家医生说了，治疗这种事情得你本人愿意才能好得快。你要不想让家长知道，就等暑假的，我们几个陪你一起去。对，汉洛，我们永远都陪着你。其实我也得跟你们说声对不起，之前那道测试是我故意达成很严重的结果，吓你们的。吓我们的？那你的意思是说？假的？其实那套题真的假的？我很小的时候就在心理医生那儿做过，所以你们问我的时候，我慢慢就联想到了那套题。我以为你们和那些人一样，觉得我是怪物，对我怀有恶意，所以想来测测我是不是真的有病，所以我就故意做成了很严重的结果，就是为了吓跑你们。好啊，韩露，害我们担心这么久。就是啊，你居然还要吓我们！不，韩露，看我今天不收拾你！玩着玩！站住，不韩露，站住！别跑！只有你敢骗我们！哎，他 BP 机上的信息又是怎么回事？快，谢谢我！管他呢，反正不管他有病还是没病，咱们几个就是朋友，这事儿没跑。对呀，好不容易和好了 ，BP 机的事儿咱们就不再提了。还敢不敢骗了？君老师，哎，他来教学楼干嘛？是不是有班机要找他维修？可他也没拿工具箱啊。那他来干什么呀？走，看看去。海洋，哎，金哥，金哥，哎，坐，金哥。哎，坐，这个是武云山带的狮峰龙井，留着尝尝。你跟我客气什么呀？哎呀，拿着拿着。找我有事儿？我也不会拐弯子啊。我就想问问，你去年结婚的婚房，现在卖多少钱了？我听说你们这个各个配套设施啊还不错。等一下，金哥，你这是铁树开花，金哥这是要结婚啊！行啊，金哥，终于要从咱俩体制搬出去了。看来我要独守空房了啊！没有，我呀就是想先看看房子，这万一以后碰到合适的女孩，那总不能让人家跟我住教职工宿舍吧？装，接着装。金哥，我还不知道你啊，之前相亲相了那么多次都被你拒绝了，这次想买房，那肯定就有合适人选了呗。你们俩别乱说，这万一人家没这个意思呢？我呀就是瞎琢磨，瞎琢磨。金哥，你就放心吧，这样回头我帮你问一下后续，好吧？有没有合适的？那就拜托你了，海洋。麻烦行，那你们忙，我先走了。好，哎，这个留着，走了啊。拜拜，金哥。行，哎，慢点啊。哎。回头尝尝。孟慧媛，怎么了？有什么事吗？
孟锦是我妈妈。我知道。我知道你们认识。她说你是好人，但我不这么觉得。你为什么觉得我不是个好人呢？你明明有对象，为什么要骗别人说你是单身？这个是96年的照片，我以前是爱过一个人，但她现在已经嫁人了。结婚了？结婚你留照片干什么？我留着的不只是这些。这段日子，我打算把这些回忆都给处理掉。她漂亮吗？她呀，是当年我在工厂里认识的。工厂由于生产事故起了大火，她的脸被严重烧伤。她心气很高，出院之后就自己一个人悄悄地离开了这座城市。这么多年我一直没有结婚，就是因为我天南地北的到处在找她。3年前，我在一座小城市找到了她，她已经结婚了，她有她的老公和孩子，一家3口，过得很幸福。就算你能把这些都处理掉，但你心里还有她，这样对我们，这样对别人来说不公平。早在3年前，我看到她脸上有幸福笑容的那一刻，我这个心已经放下了。这些我跟你妈都说过。啊？我之所以还留着这些回忆啊，就是在缅怀我自己。我曾经有爱一个人的勇气，也有遇到困难永不放弃的决心。我就问你，你到底有没有在打我妈妈的主意？我给媛姐发信息，她也不回，她跑哪儿了？她肯定是觉得金木老师结婚的对象是她妈妈，估计不知道跑哪儿伤心去了。咱们先不管金木要跟谁结婚，大家突然要买房，这可是实打实的大额支出。郭老师去年结的婚，他当时的那个婚房，学校里好多老师都羡慕。刚买完，附近就建设了起来，房价也跟着涨了。金老师肯定也知道，不过郭老师是和师母一起买的。金老师他一个普通职工，自己一个人买得起这么贵的房子。这么说来，确实越来越可疑了。其实之前我一个人跟踪金老师的时候，有一次看到他拿着存折，和主任还有校长一起去了银行。进去之前，那只皮包还是瘪的，出来之后明显鼓了很多，应该是去取了钱。他们3个人有什么公事需要一起取钱啊？而且还把钱放金老师这儿，这也太奇怪了。我一直在想，如果是偷天文望远镜这么大的事儿，他一个人应该很难完成。再说了，这么贵重的东西丢了这么久，主任和校长会一点都不知情？难道校长和主任早就知道这件事儿？甚至有可能还分了一杯羹。这叫……我妈她不是那样的人，不管你们怎么想，我妈她绝对不会干那种事儿的。不，还头一次看小饼干发这么大的火。怪我，我嘴太快了。雾雾一定也明白，万一，我是说万一我们的猜测是真的，阿姨不可能毫不知情。韩洛，那你知不知道天文望远镜是什么时候丢的？金辉说过，从他们上一届开始就没有进过天文台了，丢了得有1年多了吧。那就是说，是从去年我们开学开始。
我现在跟你妈只是普通朋友。普通朋友？我还没问你呢，你怎么知道我抽屉里有照片？啊，那我听别人说的，我还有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以后不许在我妈面前提别的女人漂亮，我妈最漂亮。那你是觉得金木今天在办公室提到的那个女人是你妈妈，对吧？我爸烂赌，我刚出生没多久，他就丢一屁股债跑了。妈妈为了躲债主，带我来到了这儿，也就是我外婆家。我们家就3个女人，妈妈开了10几年理发店，终于还清了那个男人欠的债，但是却被很多人在背地里说她开的是不正经的洗头房。不是我们不在意别人说什么，我们3个有彼此就够了。我和妈妈约定过，要做没有秘密的母女。所以你也不是担心他跟金木在一起，只是怕他有了喜欢的人却他不告诉会瞒我的，我相信他。是，世界上有这么多误会，我们始终都会选择相信自己的妈妈，因为他们是我们的妈妈，最独一无二的妈妈。饼干我收下了，你是男孩子，别哭哦。哎，你怎么在我家？哦，我来找你借一本语文5、3，但是你还没回来，我就去你书柜里自己拿了。你眼睛怎么红了？哦，没什么，我得先回去写作业了。阿姨再见。再见，大雾送一下。行，那晚点见，拜拜。拜拜。妈，出去，别进厨房。
我不进去，我就在这站会儿。哎，你那火候差不多了，芹菜都发乌了。我看你就是贼心不死，做饭就是为了填饱肚子，管它好不好吃，能吃就行呗。别放老抽了，这不更黑了？你不洗手吃饭，在那杵着干嘛呢？妈，我想问你点事儿。什么事儿？咱们学校听闻望远镜不见了，这事儿跟你没关系吧？